今天我们要来玩 Minecraft。我用的皮肤是一样的，不要换皮肤的可以讲一下。对了，就是我也是觉得该要换一下皮肤了。你们要换也可以换，可是我觉得这样不错。好，那我。有点危险，找那种大峡谷，天然的大峡谷。前面有一个洞，哈哈，过来，ありがとね。才一个。今天现在大概已经晚上7点多了，还没睡。反正我也是礼拜6嘛。我需要先自然生存一下。我还怕几堆木头，应该没事吧？好，没事，赶快！还有挡外的木头，先打！他们，那个小孩子睡不氪金啊，可惜。我也还没登录，就登录不了，对。之后我会再开一个新的，不是开一个新的游戏，将会成为我主频道的游戏。分解，再来合成台，再来木棒，再来这样，再这样，然后我想先这样，然后再这样，再这样，挖石头上去。刚开始干嘛？就是搞这种北七。一哦，他的哦，是沙文兔吗？就是，可是我有点怕你。普通兔子，有点暗，不敢过去。我先去拿点食物再说。去拿点食物要吃，要不然，反正我也不敢进去干嘛。现在我需要睡觉，要不要我直接开一个上一个世界？上一个世界我是没有拍到，就因为上次没开录影器。要不要开？还开一下，要不然我觉得我要崩溃了。生存在一个烂地，应该是这里。是吗？拜托还在那里。那我在哪？
耶！看在那，我在这里就是我生成到了一个很爽的地方。可是这里就是有点 bug， 所以就是不知道铁太多还怎样的，为什么开不了的？铁太多吗？不可能吧！别这样，come on！为什么我的世界玩这个世界，玩这个世界上？拜托，让我玩游戏。好了，不行了，我要加分，我要加分呐！算了，我要先飞到上面，我歪戏啊，受不了了，烦死了，真的。哎，那你刚好切没弹，切一个没弹，设置先。我的手机版，所以是要按2下部件啊，我加了，因为我是在峡谷，所以加一点，稍好了。箱子去哪了？箱子不见了。反正我箱子里还有，反正我背包里，背包里，上去。放一个箱子，把在身上。擦裤子，不是好快哦，好快哦，爽哦！哎，我觉得我这次是玩最棒的一次，裤子，然后鞋子，很好，有进度，之前完全断分了，可是我这样。拜托你了，60个再加62个，OK， 是60个加到62个。再来，我觉得先把些不要放进去，放进去。之后想要做工，可是弓箭我没有羽毛呢，怎么办呢？等下我丢掉原石，这个原石，我乱说，没看放的没错，很好，赞 ，OK， 很好。我觉得我要去哪里？我要先去上面啊，又有铁矿耶，爽爽的。可是有点飞机哦，我要开飞机哦，哇！
哦，你等我一下。我回来了。刚才没事，我找那峡谷再找一次。以后跟你老师爆装了啦哦，那个操控错的。对啦，我可能要在一个新的生存。好吧，新的生存8，生存开始玩飞吧。这里有很多煤炭，这也没屁用，因为没有人可以烧东西，没有铁可以用。好了。这不是动物。我决定，我不放弃。人呐，要继续，不能放弃。人呐，不能放弃啊！加油！可是这里，算了，管他的。这里有岩浆，煤炭好多算了，我先拿一些技术装备，不要说我作弊，不行，不能说，不能说。好啦，木搞啦，这我也不稀罕。算了，拿石膏，管他的。我要我的。好吧，时间差不多了吧？应该时间差不多。我觉得这一集要结束。吃素的，你以为我吃素的？好吧，不行，不行就不行。到在下一个世界才能再那个。那我们下期视频再见，大家再见，拜拜 ，end。